F 六去，我们贴的枪，我们刷个 F 七啊，不要发出声音。来把嘉文四十，这边这把脆皮比较多，可以嘎嘎乱杀了。敌军还有30秒到达战场，碾碎他们。给我找些更强的敌人。好了，不视野，看不到。哎呦，他点我！他出门慢点就进不来了，所以一定要贴着墙走啊！不是你又排到谁有？他明明没看到我，他为什么会过来呢？我操，好恶心！是不是又排到谁有了？他明明这个第一时间没反应呢，他为什么进草找我了？应该是没看到的。先锁下破坏王视野。这会在这边从左边过来，没看到，在娜美的好像看到，哦，就看到那么一瞬间，可能漏了那么一瞬间嘛。我对我的卡视野还是很有自信的。可能漏了那么一瞬间，所以有部分人看到，有部分人没看到。我看他们有人反应是没反应过来的，已经8个刀了。哎，我单开就是比较慢的，我单开血量还不是很健康，算了，嗯，不能去反他了。对啊，你还在我们 F6 丢眼了，对面警惕性有点强。既然这样，那我就搞下路就好了，反正这下路两个没位移的脆皮。啊，我原本是想反野的，这下路为什么要打断逼我呢？走一朵夹子，再走一朵夹子。这么想加我，不给你加。我们单开比较慢，我们第二轮也440左右刷，对面这破坏王应该是420左右就刷了。往下带，这里闪避了，给点伤害，我跟他杀他，回了口血，也是应该能杀掉。这一前面冷却还是比较久的，现在回家的话也没好，刷一组蓝再回家，我们第二轮也就刷了。往下带，他不刷野的，我们帮他把第二轮野刷了，瞬间可以等级拉开的。这第二轮野的话经验非常高，他下半区的野也没动呢，他六组野加个河道蟹，4728刚好28个刀，我们吃个曹丛升六去红搞他。这 EQ 一个跳弹，假装抓下去了，视野消失，立马掉头。为了父王，别来别来，这发条来回暴露我位置啊！回线上，可能有眼，中下不见了。OK， 中下露头了，直接杀到我们没惩戒的，这波得先把他做了。你吃红我吃你，非常合理啊！这波满满的细节，我们第一时间先看这个中跟下有没上线，没上线就来抓我们了，上线我们再搞他。细节决定成败，下路感觉到我在了，我们先蹲一会儿了。
OK， 可以上。再一球桶，拉一下。再一下。谁敢违抗我的意志？他上面区没野，他就不陷去了。先去插个野，他有可能双方蓝区的野在打着草丛。那这样的话，我们待会大野差不多好了。再打，再下一只我大就好了。再打一只，再打一只。对了，球来一个，大招，帅一下，不然要死了。槽点大呀，大哥。他第一时间没好，但他第二时间好了。这阿离是第三时间打的我，他第二时间拽一下我，说不定还能反杀他。他可能没反应过来。我看那波搞破完铺垫，全是细节。碰一下 ，EQ 亵渎扫一下，走位，再 Q 回去。哎，可惜了，没给女警扫死第一时间。我明明为什么打的，我感觉我没优势了呀。我明明野区当杀了他三回了，凭什么？他这不要打小龙了？应该他们中不见了，中回去了。OK， 那他死了。打 F 六去，我们贴着枪。我们刷个 F 七啊，不要发出声音。凭什么嘛？这么装？这纳满还要来找我 ？A 先手可以杀他这波，等一下，他绝对想不到我这么点血，我竟然还不走，我现在要反杀他，来不来？拉后也可以。战斗之心，誓死方休。你看这波女警被他害死了，非要来搞我，非要来找我。这卢仙别压线了，来个疏通航道，深海冲击。一个二框住两个，德玛西亚永世长存。出了野还想跑，哎，被他用 R 躲了 Q， 不让他死。第一个伤害没打到，挑飞挑到了。他的挑飞伤害的判定就这样的，尤其是打这种移速快的目标的时候，更会这样，就很容易你就只刮着他，要不然就是有空没伤害，要不然就是有伤害没挑飞这样的。打野在后面，阿离没来，那还好。这破王身上的钱挺多了，还不回家？这个人，对面中野没二了，包一下。先杀一下。娜美技能丢的挺针对的，还不跑。这先锋对面打野可能在打，算了，他这个中上可能就帮他了。这样，然后跟他去打这个先锋，跟他硬抢，就会被这个剑魔搞。控这种资源，就看哪边人多，你优势也没用，除非你优势特别大。喜欢吃，你也喜欢吃，挡一下 ，OK， 好挡。
大招，倒他，好了。看他剑魔追不追？这么多残血，这你不心动？开个大灭续起来。对，心动就行动起来。他肯定忍不住的，这就跟你玩剑上看到这么一堆残血，你怎么可能忍得住呢？忍不了一点。这波线过来，他应该要忍。释放了没有？找到我了，找到我还想操着我，有点不尊重人了。他知道我没大的，但是我现在杀他伤害不需要大招啊，68的甲，我感觉直接起焚天吧。这会儿穿甲勉强够用，待会来个青羽就真伤了。穿甲够直接焚天，这一刀拍人特别痛，这刀暴击的。我来了，我来了，别怕别怕，对面已经被我包围了。五杀有戏啊，能连得上不？来，围五杀，来一个也是五杀。这女警把 E 给了，来个两步上篮，团灭。可以再杀一次，对面不点。他那个头四杀连的时间比较短，如果你杀了四个，第五个的话，等的时间就会比较久。只要没有人复活，都可以连得上。往这边带，对面全死。差点被卡视野。卡不是也绕过去到了女警身后来，他被闪现了，他死了。这个点待了两三回了，得换点，这一个点待太多次就蹲不到人。出了什么东西啊？鸟盾直接满血用了。多少盾？吃了180，好多子，别拆了吧。暴击流破坏王，他这个出装容错率有点低的，他。